希望里面有音乐，所以在给各位的资料里面有一个多媒体素材。那这个多媒体素材里面有音乐，音乐里面有 MP3，MP3 里面有一些简单的音乐。那但是我有给过各位一些没有版权的音乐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有没有？有吧 ？YouTube 是这个班吗？是这个班吗？这个班有没有给过你们一个免费的那个 YouTube 网址？没有，没有。到的，我们待会说使用到的文字来自 YouTube 音乐库，所以我们可以点 T 文字工具，然后在旁边拉一个小框框，然后这个框框里面你就可以把它 Ctrl V， 就是音乐取自 YouTube 音乐库。好，然后这个框框呀，你可以把它拉宽一点，对不对？那里面的这个字啊，你可以把它小一点这样，然后小小的就好，不要影响到我们。然后那个这里面的这个字啊，这里面的这个字，你可以把它把它点，把它选起来。然后这个文字的色彩啊，这个色彩可以给它浅一点，这样。好，那这样子只要浅浅的，太浅了，太浅了哈。然后这个让它有一点点浓度，这样就好了。然后这样有一点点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那有宣告了，宣告。然后宣告了完了之后，档案底下有个东西叫置入。那这个置入，你就去选择可读入档案。可是可读入档案没有那个音乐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可读入档案里面有一个东西叫做媒体档案。那个媒体档案里面，然后你就会看到一个叫做 MP3，你要点到媒体档案哦。然后选到这个 MP3，按开启，按开启，然后随便你放在哪里都可以，因为它不会显示出来，所以通常都放在某个角落，这样就好了。那所以 Ctrl S 叫做存档，然后 Ctrl E 叫做转存。那么我们给它 Book to， 我们把它变一个 Book to，Book to 开始加音乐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存档，好，然后这个地方 HTML 不要有。包含互动式卷页，这要记得打勾，然后按确定。那这个时候就开始转完了之后，所以我们的这个电子书里面就会多一个叫做 Book to。那这个 Book to 出来之后，点两下点，然后就不播这样子，不播，那我要它何用？等一下，没有。所以各位这个地方叫媒体，所以呢，插入媒体档案。我们的这个视窗的互动，你要去打开一个东西叫做媒体，因为它是媒体，所以你要宣告。等一下，第三层越来越厚了，所以这个媒体你这样播，它可以有哦哈。然后我们觉得，等一下哈，我把这个，我觉得把全部拉出来了。等一下，这个媒体先拉出来，越来越复杂。等一下哦，重设一下基本功能。我们刚刚需要的东西有动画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刚刚需要的东西有 SWF， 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刚刚需要的东西有一个东西叫做媒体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所以这个媒体在这里，那所以我们把动画我们安排一下，所以这个东西放它底下，所以媒体放在它底下，然后把它们三个放在第二层，这样。所以这个媒体在这里。所以 SWF 点两下先折起来，这个媒体就是它了。那所以这个媒体载入页面时，请它自动播放，要打勾。那你要它播几遍？如果要重复播放，你就打勾，它就一直 loop。好，然后翻页时停止，记得打勾，否则它永远不停。这样听懂意思吗？好，然后重复播放不要勾了，我看它播一次就很吵了。等一下那个。所以，因为你听一次很爽，第二次还可以，第三次你就会受不了。所以这个用它的 Book to， 然后储存，然后覆盖好，然后这个时候就确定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再回头来看，所以这个电子书里面的 Book to 打开就有音乐，没得关，因为我们还没有第二页，它的开关叫做翻页时才停止，所以没得关。那只好把它关了，这样。好，来换给各位。好，那个，所以你的这个东西就可以有一个叫做音乐，
忘了录影。有了，开玩笑。